什么才是真理，有失恋会失忆，他们说爱过就可以伤和别离，说什么不会忘记，说什么保持联系，明天一见他却牵着新的伴侣，要讲什么道理，有失恋会失忆，说过想才懂留爱即用的道理，谁曾说最后唯一，时间才是传奇，永恒的爱藏在老去的白发里，说爱你。小红书。